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。晚上小孩咳嗽的厉害，怎么办呢？急性短时间内出现的小孩子的夜间咳嗽比较剧烈，常见于以下几种原因。第一，感染性原因，病毒感染，常见的病原体包括呼吸道病毒、支原体、衣原体。如果是病毒感染引起的，一般以对症支持治疗为主，可以先口服药物进行止咳化痰对症治疗，必要时还可以配合雾化吸入药物治疗进行化痰。第二种情况是细菌感染，在对症治疗的同时，还需要加用抗生素、抗细菌感染治疗。第三种情况是支原体或者衣原体感染，如果是学龄前期或者学龄期的小孩出现夜间咳嗽，干咳为主，咳嗽比较剧烈，要高度警惕支原体感染引起。在对症处理的同时，还需要加用大环内酯类的抗生素进行抗支原体、衣原体的治疗。第二大类是非感染性原因，如果咳嗽持续的时间很长，经过普通的抗感染对症治疗没有好转，咳嗽在1个月以上，还需要警惕非感染性的咳嗽，例如咳嗽变异性哮喘、过敏性咳嗽等病因。如果确诊是过敏性咳嗽或者咳嗽变异性哮喘，还需要与抗过敏、抗哮喘治疗。